香港未来五年的期望，尽快一人一票直选，不要等那么久了，同埋就是政府快啲控制这个楼价。未来承诺实践的计划就是用音乐养音乐，我会继续做我的 label， 同埋帮很多其他的独立音乐单位搞 show， 令到每一个人都有一个自己的平台。香港人好醒嘅，冇乜嘢唔得嘅，最紧要一路做落去。